開始接單。從西九龍站佐敦匯民道上車點到財香港理工大學，距你0.7公里，包車價35.8蚊。抱歉，訂單已被搶，還有更多好單請耐心等待。請在19:45前到達約定地點。請等候乘客上車，坐穩後再出發。接到尾號0294的乘客，現在前往財香港理工大學，注意溫泉，文明駕駛。溫馨提示：包車界訂單需按照確定好的起終點及平台規劃路線行駛。為了你的人生溫泉，前後排乘客都請繫好溫泉帶，平台建議後排落座。到達目的地，請提醒乘客帶好隨身物品，開門時注意側後方來車。請核對賬單發送給